原来是场梦，太吓人了。今天店里实在忙不过来，拜托你们帮妈妈兼忙忙好吗？放心交给我们吧。大蒙牛，你怎么了？昨天做了一个好可怕的梦。游乐园的噩梦。今天一定要成功拿到文明。两个大番薯，给我好好干活。好，大哥你看。是大蒙牛和海蓝龟，快躲起来。萌萌是大家的宝贝，一定要保护好它，这是最重要的任务。放心吧，我们一定能把宝贝照顾好的。他们说宝贝，那是什么？大哥，宝贝会不会跟文明有关？快点跟上去看看。大蒙牛，你就别太担心了。萌萌，海蓝龟，大蒙牛，我们去游乐园玩吧。啊，不可以。为什么不可以啊？因为拜托嘛，只玩一下。可是大蒙牛，游乐场发生意外的几率很低的。好吧，先说好只能玩安全的项目，安全的。那个好，快点快点，我又出来了。大哥，他们进游乐园了。走，别跟丢了，我们要把那个宝贝弄到手。萌萌，只要努力，你一定能赢过我。不玩了，这哪里是攀岩？你看到不到？奇怪啊！我改造的攀岩墙够安全吧？来呀来呀，玩这个！哈哈，爬不起来的弹跳床，很好，很安全。他们说的宝贝是什么？怎么没看见呀？萌萌，今天开心吗？才不开心。至少我们玩得很安全。什么都不让我玩，我自己去玩。萌萌，我们该回去了。萌萌，那个人类小女孩也许知道宝贝的下落，走，跟着她。是，大哥。真是的，再也不和大蒙牛一起玩了。小妹妹，我来帮你吹秋千。比对付 V 五战队更累，要不是为了宝贝，萌萌，玩得开心吗？开心。那个大蒙牛说要保护好的宝贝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知道啊。那快告诉我。我还想玩这个。大哥，我怕。为了得到宝贝，豁出去了。萌萌，萌萌，萌萌，大蒙牛不好了！为什么酷狗象和萌萌在小火车上？我们得赶紧想办法让它停下来。萌萌呀，你能告诉我大家的宝贝是什么了吗？这是萌萌呀，大蒙牛说萌萌是大家的宝贝，一定要把萌萌照顾好。什么？难道我追了半天的宝贝就是这个小孩子？太可怕了！为什么你们没事啊？不系好安全带的。我们去旁边的人绑上了这个安全带。
这个文明能保护大家的安全，很厉害吧？文明芯片完成。安全带是我的了。萌萌，我就不陪你玩了。引力空间开启。救命啊！快停下！我停下来。大母牛，快来救我！好险，刚好赶上，得救了！萌萌别怕，大萌牛，记住一定要保持冷静，别乱动，我马上想办法救你。嗯，萌萌听你的，不怕。青宝，不好了，酷狗向他们偷走了安全带，萌萌和很多小朋友被困住了，情况紧急。什么？我们马上出动。萌萌还被困在小火车上，已经拜托疾风鹰去救萌萌了。我们快进入异空间，夺回文明，祈求更多人。青宝，让我去吧。酷狗想居然敢伤害萌萌，我一定要让他好看。嗯，那就交给你了。大萌牛，异空间的入口就在这里。嗯，让我来打开它。嘿，萌萌还在危险中，我得速战速决。大萌牛想打败我没这么容易，酷狗象今天就要你好看。新兽形态启动，安全带受出击。你这个姿势可不安全啊。看我的厉害，终极形态启动。这个文明兽到底要做什么？哼，好戏开始了，三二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安全带果然是好东西。
我来了。太棒了，地方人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我要努力，不能放弃。萌萌还等着我去救他。加油，大萌牛！小哥，他守不回来，我们走不了。谁也不许伤害萌萌。爆裂重锤！都怪我不听你的话，萌萌，萌萌，别哭了，已经没事了。真是太感谢你了，这个小妹妹真棒。萌萌，这个小妹妹遇到危险也很冷静，真了不起。我要向姐姐学习，这都是向大萌牛学的。萌萌，萌萌真的是长大了，我是不是对萌萌管得太严了？萌萌本来就是个聪明又懂事的孩子，你别太担心了。哥哥，等等我！萌萌，别跑！万一跌倒了怎么办？大蒙牛真的很爱萌萌呢。萌萌，别跑！